大家晚上好，今天带大家绘制的是草本花卉与美人。首先新建画布，画布尺寸自己定义，我的是4500×6000像素，随意画个圆，编辑形状选择圆形。后拽填色，线稿我已经提前画好了，需要线稿和色卡的评论区有下载链接。点击图层，选择剪辑蒙版，把上面的图层都置入上面。这样操作的用处是后面绘制的图层都会在圆形以内了。降低线稿的不透明度，指纹图层为线性加深。一笔涂上指纹，不要断处。花瓣涂层样式为混色。顺着花瓣脉络分染。用涂抹工具过度重叠的地方，其他花瓣也同样方法绘制。用橡皮擦工具擦去花心部分，花瓣还是要一笔笔的画，不要偷懒哦。涂抹工具过度。阿尔法锁定花瓣涂层。选择工具，勾选出需要加深花瓣颜色的部分，点击拷贝并粘贴，调整一下图层的不透明度，让花朵显得更淡雅一些，并且拉开了深浅的层次感。绘制花瓣背面。图层样式为深色，花瓣背面的颜色要深一些。
绘制花脉，涂层样式为柔光。沿着花瓣的弧度轻轻地刷出花脉，橡皮擦擦去多余部分，绘制花心，把线稿涂层隐藏，花杆不用画得太直，随意一些就好，更自然。笔压由重到轻，给花杆和花苞画上毛绒，这样更有质感。阿尔法索林涂层，在靠近花的部分增加一些环境色，让整枝花过渡得更自然，更柔和。给画面撒些飘墨，毛笔字笔刷提字，盖上印章，完工。我们来看看整体效果。关注我，从零开始学国风插画。